先给大家推荐一款出口的热销机型，全新的中国潍坊354，35马力4轮驱动，匹配的是国2的大泵直喷的发动机，3缸机，动力澎湃。加重型的前配重，密封式的加重型前桥，前轮胎6.5/16，轮胎9.5/24，前后都是满配的加重型配重，后轮距无极可调。纯平的操作地台，吊式离合，吊式刹车。新款全液压助力的转向，液晶的显示仪表盘。8+2侧面换挡，带高低速，带差速锁。动力输出540、720，双速可以调节，4驱2驱可以自由切换。豪华气动式悬浮座椅，后方选用的是加重型的后槽，双强压带4路2速着陆阀，3点悬挂牵引架，安全架遮阳棚全部配备齐全。这款拖拉机我们是厂家直销，一台也是批发价，需要的老铁双击评论加关注，价格给您更优惠。